应该是平时就晚餐。哎，没有啊，好像也是有，但是我忘记了。平时就晚餐好像两三个星期有，不是？有点远。我回去。这边，这边放。Morning。我记得还有一个模仿生意啊。有模仿生意？你啊？对啊，他每次在前面然后你这样。我每次看到的时候很想笑，说我要忍着。放过到最后面了。被请过就可以。